嘿，今天玩玩具了吗？高人气的神打西瓜冰更贵更重，但不一定更好哦。本集来看看由万代出品的 Metal Build Zeta 钢弹冷场与作品《机动战士 Z 钢弹》。本作是接续在初代钢弹之后的正统 TV 版续篇，叙述前作7年后宇宙世纪0087年所爆发的格里普斯战役。地球联邦军在1年战争获得胜利之后，从内部因为政治角力所引发出的派系斗争，进而演变其中一方变成了反地球联邦组织与其对抗。而在故事的中段，吉翁的残党势力也介入了这场斗争，形成了三方大乱斗的混乱局面。Zeta 钢弹反地球联邦组织幽谷所开发的可变形泛用视作 MS， 拥有极高的机动性还有战场适应性，对于非制式武装的运用也更加的有弹性。后期虽然整体性能在当时机体禁备的背景下逐渐无法有太多的优势，但借由搭载了生化感应器，让驾驶的反应速度能够更快的与机体同步。另外，虽然因为变形机构所造成的整备困难还有造价高昂，不过整体的设计概念与技术依然影响了后续许多机体的发展，因此是台有相当程度历史定位的 MSO。Metal Build 系列并没有固定的比例，不过本款跟1%差不多大，头顶高大概是20公分，重量上是合金完成品，大概是这么重，至少还是有点重手感。对照原设定，之前 MG 的卡板因为要忠于原设定，所以头变得很大，为此还被批评了不少。但本款的头却又更大了哦，上次 High New 也是头很大，难道这是 MB 的宇宙纪元钢弹系列的特色吗？还有就是本款的身形相当的微妙啊。重点还是在那个躯干比例啊，双肩的根部其实没有过高，但是装甲过度的向上提，导致有种耸肩的感觉。较为平滑的上胸也是与原设定比较贴近啊，只是 MB 版的上胸中间的跨度太大啦，连带两侧的散热口也就整个往下，整个上胸的比例就被往下拉啦。偏偏裆部的装甲不知道哪里来的想法，上提的幅度几乎盖住了红色驾驶舱的1/3。还有就是两侧的侧裙甲过于宽大也是问题之一，但更严重的是那个位置也太上面了啦，导致已经很短的腰部因为上胸与裆部过于集中，还有侧裙甲的包覆感太重，整个躯干看起来是又短又难看啊。从侧面来看，上胸比腹部也浅太多，一点气势都没有。这个部分的设计，我个人是觉得非常失败。外形同样增添了许多细节还有刻线，同样也有采用部分的色差色块来提升整体的视觉感，但也跟上次的 High New 有一样的问题，要还原不够还原，要魔改也不够魔改，不上不下的，反而没有 MB 展现自己的风格，结果就是过于平庸无奇。明明上一款的砍谱法就改得很漂亮啊，海盗钢弹跟 F91的筋肉感如此出色，结果两大人气机却弄得完全没特色。全机涂装，主色的涂装相当平整，散热口跟喷嘴也都有很缜密的涂装，加上深色部位的金属喷涂，说实在，整体的精密感还是呈现得相当有水准哦。这次完全是被身形比例给搞砸了。颈部只有提供上下的可动范围，但因为那个脖子不够长，领头跟头部的外形干涉相当的严重，整体头部的可动性并没有很好哦。但更严重的问题是那个尖下巴会刮漆，还有因为太尖锐了，所以相当容易擦伤破损。整体的水平转动受限于过高的裆部还有后裙架，转动的范围相当有限，需要把前后都搬开才会有比较大的幅度。转动的时候要小心红色驾驶舱还有裆部刮漆哦。在此情况下，前后都可以稍微弯曲，可是左右倾倒完全不行。喷射背包与本体的连接点结构则是完全只针对变形机构，所以 MS 形态下几乎是无法让臂的哦，因此降低把玩性相当有感。左右背包因为变形机构所以可以展开，当然机翼也可以翻出来，中间的主推进器也是可动的。手臂转动一定会打到背包，根部有单方向的关节可以往前，白色零件解开扣点，能让手臂稍微往后。肩膀装甲有些许的单方向可动，所以手臂水平抬举可以接近90度。上臂转动非常的紧哦，但下臂无法转动，手臂弯曲幅度很大。手腕有单方向的可动，本款有附属5种的替换手收。前裙甲可以翻开，侧裙甲是点在大腿上的。
大腿前抬举可以到90度。向斜前方抬举的话，可以避开前举架，抬得更高。水平抬举受限于侧裙架大概只有45度，大腿仅能向外转动，而且有点松。膝盖庄家有个洞，其实也很难看。关节则有联动机构，膝盖关节弯曲的幅度相当的大。脚掌该给的关节都有，偏偏那个外形妨碍超大，所以那个关节给的幅度有等于没有。虽然本款的可动性应付基本动作都没有问题啦，但明显不足之处相当多哦。颈部太短导致头部转动的范围很低，腰部过短妨碍过大，则导致身体的可动相当低落。背包都做可动连接臂了，却也不肯为了 MS 形态多做向后的延伸，直接严重影响把玩性。脚掌的可动更是被外形影响到几乎可以无视啊。但 MB 都已经是高价产线的，你内侧多做一块可动，提升接定性，完全合理吧？本款的把玩性表现相当的不好。本款有附了2组预备天线哦，一个不可动，一个可动，而本来就在头上的那一组则是可动的天线。本体有多了2处小机关哦，一个是主推进器的末端可以拉开，下方的喷嘴就会被联动被拉出来。另一个是小腿的2侧外盖都可以展开，里面有油药管的造型哦。内部的机件也有好好的涂装，只是对视觉的冲击感加分有限。附属了2个榴弹弹匣，装在手臂之后往后拉，前端的炮口就会联动打开，不过盖起来的时候要自己手动哦。左右侧裙甲内侧各收纳了一把光束军刀柄，可以直接取出来使用，也有附属2根光束坚韧特效哦。专用盾牌，变形的时候是拿来当飞机头用的，具有伸缩的功能。不过操作前要先把起落架给展开。连接点上除了直接装在手臂之外，还有附属一个面向前方的连接件，还有根部可以转动。专用光束步枪，这是多设计了更进一步的收纳样式。背包左右2侧也有连接点可以展开，就可以把光束步枪给装在上面，直接装在手臂上也是没有问题哦。步枪后方展开的时候会跟着瞄准器联动，枪身可以更进一步的拉开，枪管也可以再拉开一段。后方弹匣拆卸要展开形态才可以拆哦。枪口可以装上光束刀的坚韧特效，这是连后方也可以装上坚韧特效，变成双头光束刀，并且有专用的握持手手可以替换哦。Zeta 钢弹的变形机构，总是商品化的难点也是特点。先把左右背包拆下来，可以降低操作的妨碍。首先把天线小心的合并，然后将2手臂的根部扣点打开，前后裙架也都先打开。接着把上胸外拉之后展开，驾驶舱与2侧的小翅膀往上折，2手臂根部与背部的连接杆向斜下外推，然后将头部往下压收纳，腰部2侧就会联动一起收起来哦。上胸整个往上翻过头之后往下收，与背板贴齐。侧裙架往下拉，双手臂稍微水平抬举之后往前翻折。接着腰部向后仰，直至贴起展开的后裙架。后裙架左右2端翻起来，向上扣到背部的扣点。主推进器下拉，扣在裙架的扣点。侧裙架转向之后平放，前裙架往前掀。大腿稍微水平抬举之后，中段有个卡扣可以松开，但不是很好开，请小心。大腿根部与腰部呈水平角度，前裙架往内收，2手臂向躯干里面收，注意肩膀装甲的收纳角度哦，装甲板要贴齐上臂的上缘。左右背包拿出来，前端的接点先翻出来，连接臂整个拉开，机翼内侧也推开。先与本体的接点接上之后，内侧的空间刚好可以把手臂给收进去。大腿根部再进一步的往上推，大概45度，
侧裙甲内侧的接点就可以跟本体结合啦。脚掌收合，整个内缩。记得把脚底的推进器翻出来，后侧盖板掀起来要记得先到底，黑色那一块先翻出来，下方关节先弯折，然后抵住膝盖的装甲再往下折，再用上方的关节往上折，最后把小腿整个往下折，上方的装甲向前露出推进器，盖板再盖下来，盾牌拉到最长，接点往上折，下方的接点翻出来之后接在躯干的接点上，然后两侧背包各有3处与盾牌的接点扣上，盾牌前端的接点跟驾驶舱结合之后，驾驶舱稍微往后拉固定，最后打开两侧的机翼，调整一下各部位就完成啦。船舶机 Zeta 钢弹的巡航形态，高速移动的能力在追击敌人时可以发挥很好的效果。设计理念是能够独自吐入大气层，并且可以不借其他的设备就能够在大气圈里飞行。在宇宙空间时的加速性能更是优异哦。不过整体的运动性还是劣于 MS 形态。船舶机形态下，因为机身上大量的刻线还有标示，加上一些小地方的细节，像是各部位露出的散热口，或是脚底新增设的小型推进器，都让整台飞机有更好的视觉感。不过，原本上胸的部分在 MS 形态下有一点过塌，但在 MA 形态下却反而过于隆起，有点不够有流线型而缺乏速度感，而且与机腹有个非常大的镂空处哦，从侧面看相当明显，并且从侧面看也会直接感受到整体机身的臃肿感蛮严重的。还有侧裙甲真的太大块啦，但从鸟瞰角度或是从底部来看，依然是相当漂亮的外形哦。这是机腹两侧也是采用向外斜的角度，而不是一般的平整化，对于视觉感有很好的帮助。另外，因为整台 MA 的固定扣点很多，所以此形态也不会松散，算是有维持住水准啦。机腹有3处起落架，不需替换零件，可以直接展开。但比较瞎的是，后侧2个起落架的位置太前面，整体机身重量是向后压大，所以起落架本身无法让机身稳定平放，必须借用附属的支架来支撑哦，这点也是傻眼了。光束步枪的收纳形态可以结合在机身上，但这次不是单纯直接插上去哦，而是翻出步枪后方的接点，然后打开主推进器的外盖，将步枪的接点装进滑槽内。外盖前端扣住枪管之后，再往后压就完成啦。同样，新设的2处小机关，主推进器拉开，还有小腿外盖打开，多少视觉上会有好像在加速的感觉哦，好像啦。最后是地台支架，地台上面的印刷图样有一点普通，支架则是 MB 系列爱用款，实用不浮夸。MB 系列第一台可变机体商品化，而且还是高人气的 Zeta 钢弹，想当然是非常受到注目与期待的品项。万代的主要组装模型产线，这台机体都会有因应新技术重新打造的新模具，受重视的程度可见一斑啊。比较小尺寸的 M 8魂同样也有这台机体的身影哦，而且表现不俗，相当出色。因此感觉上、理论上对本款的期待度就会相当的高。只是终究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很骨感。前面抱怨比较多的外形是最大的问题。奇妙的躯干比例让整个 MS 形态的气势弱化不少。MS 形态只是太过臃肿，没有飞行器的流线感。整体外观就是不敢大破大立啦。明明同产线就有很好的成功案例，不知道到底在怕什么。可动结构万代自家早就有不错的设计，但是本款却又选择走回头路。然后画蛇添足的在躯干里加了变形联动机关，不但没有必要，说不定躯干的比例跟可动就是因为这个机关的关系所做的妥协。总之，本款我是真的有失望啦，槽点比起亮点要明显的多。就我自己来说，玩得不是很开心。然后不意外的 Hyper Mega Launcher 是魂商另购哦，但是就只有炮一把，连个大出力光束刀特效也不肯给啊！你至少给个神打发功背板也爽啊，有够小气。就这样，记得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拜拜。